哟，你那么漂亮！妈妈和她的孩子，哟。大家好，我是威哥。大家好，我是阿廖呢。听朋友介绍，这里有一个地方叫天空森林自然博物馆，环境特别好。是啊，有1200多植物品种。对，所以今天我们过来看一下。我们刚进来，我觉得很有大自然的风景。是，这里是有28度，有点热。对对对，因为昆明今天是24度嘛，里面他们已经达到28度了。里面都是热带植物。很有意思。走，跟我们一起看。走吧。走。啊，这个景观做的特别漂亮，然后它上面有喷雾，还要保持室内的湿度，很凉爽啊。凉爽。很舒服。你呀，出门了。小孩又多了。你呀。这里有水，你看，小桥流水啊，这种热带风光，哇，上面的这个水蒸气做的太漂亮了。喜欢吗？哇，太好玩了！这里的面积特别大，有1500平米。这个热带也挺有意思，他们这个水需要保持24度以上才可以活下去，万一温度低了，它就没办法，可怜的。这是谁在里面？飞鼠。这是我脸子。看一下。拿。喂，它在哪？切。哇，太可爱了。太可爱了。你喜不喜欢？等一下，等他上来啊！哇，这是小飞鼠，漂不漂亮啊？米，要不要抱它？啊，你抱它一下，这个可以摸，这小心别压死它。你看，这是飞鼠。哦，它眼睛很大，米，它的眼睛很像你的眼睛，也是那么大。慢点，好。咩，哦，小心！太漂亮，漂亮是不是？小飞鼠，你喜欢吗？哇！太可爱了。这个它是在肩膀上嘛，直接咔就可以飞出去了。好，回家了。还关笼子呢。来给它关门啊！回家。来，出来。哟，你那么漂亮，你太漂亮。拿枪。咩。咩。面过来看一下，过来，给它吃草，给它吃草。给它吃草，草在后面，你后面。它不吃这个东西。你这里，给它吃这个草。你要喂它。它不吃这个，给它吃。耶！拿一个给它吃。那你看它饿了。哎呦，它吃了。给它吃一个米呀。我是作为一个妈妈，我来照顾你。你是不是不饿了？你看一下这个进口的澳大利亚的鸡。这个不是吃的米呀，这是摸的。那个是给老鼠吃的，他拿的那个是鼠粮。它不会吃，就不能吃。不可以给它吃。这个来吃。哦。
漂亮。诶，这是什么表情？哦，不行不行，这样没有，摸，亲他，摸一下，别压着摸。哎呀，要不要抱着？要不要抱着？现在抱着。想抱着？还咬你屁股。你往哪跑的你啊？没事儿。很可爱。哦呦，你看，眼睛。漂亮。龙猫啊，出来！你是不是睡觉了？打扰你了，不高兴了？是啦。哇，它吃东西了是不是？咦，好不好吃？在哪去？哦，吃了。它拉着这个草太有意思，像人一样。好玩吗？在这里啊？这是什么？等你大一点，我们再过来，你就可以做这种根性植物标本，好不好看？太好看了啊！这都是小朋友做的啊，你现在很小，还不会做。等你大了，我们再过来，可以吗？看见。好看吗？你看。好看。不是这个彩色的小鸡鸡。哦，这是猪宝宝还是这是猪妈妈？猪妈妈，猪妈妈和她的孩子，哟，呼噜呼噜，你会不会做？来，谢谢一个。太可爱了！耶！哎呦！谢谢大家关注点赞，下次见，拜拜。